那英和王菲两人都是歌坛的巨匠，当年两个人一首《相约酒吧》一火就是这么多年。2月2日，有网友在某视频 APP 上看到了王菲和那英的小视频，视频中王菲、那英和朋友们聚餐，两人感情非常好，不但抱在一起左右摇摆着唱歌，还对着镜头玩起了网上最近流行的手指舞。王菲好像不太记得住动作，一直在偷偷看那英，那英则显得非常熟练，画面十分有爱，那么接地气的女神让网友们都看呆了。据悉王菲和那英时隔20年又要在央视春晚中合唱了，早在春晚筹备期间就有消息传出王菲、那英将再度携手亮相春晚，甚至爆出两人间演唱的是根据《相约1998》的原曲重新填词的《相约2018》。不过这个消息很快得到修正，二人确实同台，只是演唱的歌曲并非《相约2018》，而是一首新作《重逢2018》或《重逢》。一个人能约是缘分，两个人能在一起是缘分。